方佛家第二十三佛持阿难东方恒河沙数世界一界中如恒沙佛各处广长舌相方无量光说诚实言称赞无量寿佛不可思议功德南西北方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思维上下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何故欲令他方所有众生闻彼佛名发清净心意念受持皈依供养乃至能发一念净心所有善根之心回向愿生彼国随愿皆生得不退转乃至无上正等菩提。